吉基宴上，未婚夫牵着一个姑娘姗姗来迟，他说要与我退婚，我的眼前却出现了一排排弹幕：女主别答应啊！男主就是嘴硬心软，故意想让你求他的。男主嘴上说退婚，其实心里都要急死了吧？笑死！只要女主一服软，别说女配了，男主命都给他。我转头，贺一川神色冷漠，紧紧护着怀里的姑娘，眼底却藏着一抹不易察觉的期待。我没有犹豫，点头说好，转头就与将军府的小儿子定了亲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贺小侯爷最近迷上了一个浣纱女，他将那浣纱女金尊玉贵的养在外头，谁都见不着一面。贺谢两家的婚事在即，听说贺老侯爷家法都用上了，藤条都不知道打断了几根，竟愣是没问出那浣纱女的下落。周围的宾客窃窃私语，谈论的无非都是一件事：我与贺一川的婚约到底还作不作数？我只当作没听到那些声音，顺从地跟在母亲身后，对来参加我的集集里的长辈们一一道谢行礼。贺一川就是在这个时候进来的。今日下了大雪，大门骤然打开，带进来满屋寒气。贺一川顶着满身的雪一路小跑进来，身上的墨色大氅却未沾湿分毫，反而更显得他身姿挺拔如松。他说他要退婚，不知是不是大雪迷了我的眼睛，我的眼前竟出现一排排文字。来了，终于到这一段了。男主嘴硬说要退婚，其实就是想听女主求他。男主出门前挑了3个小时的衣服，特意踩着点过来的，这下还不把女主迷死了。女主宝宝别伤心，男主就是故意这么说的，其实还不是怕婚后太爱你被拿捏。那个什么女配何苗苗也是男主随便找来气你的，其实他还是干净的哦。这些文字还在一排排的飞速滚动，左不过是说贺一川有多爱我，今日所作所为是为了引我注意，让我服软，婚后他便能有更多话语权，能压我一头。我皱眉，不知这些文字从何而来。整个大堂鸦雀无声，见我迟迟没有动静，站在贺一川身后的女子向前一步。我与阿川情投意合，还望谢小姐成全。何淼淼穿着一身浅水色之云锦，头上斜斜插着一只白玉簪子，她的声音清脆悦耳，霎时间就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。有人对着她指指点点，谴责她不知廉耻，她却站得笔直，丝毫不管那些闲言闲语。眼前文字还在滚动，女配这个时候出来做什么妖？女主要吃醋了。前面的男主就是要看女主吃醋啊，别看现在男主脸上没什么表情，其实心里都要爽上天了。只要女主一声不喜欢何淼淼，男主立刻就能把人送走。傲娇小侯爷 X 清冷嫡女，好看爱看。藏在袖子中的手紧了又紧，我抬头看向贺一川，他像是生怕我会怪罪何淼淼，一把将人护在身后。谢家小姐，这是定亲时两家交换的玉佩，我家的那枚还请谢小姐归还。女主别答应啊！男主就是嘴硬心软，故意想让你求他的。男主嘴上说退婚，其实心里都要急死了吧？笑死！只要女主一服软，别说女配了，男主命都给他。贺一川神色冷漠，看向我的眼神中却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期待。我的目光落在他身上那件墨色大氅上，那是我亲手所做送给他的，如今他却用来护着别的女人。无论那些文字说的是真是假，对我来说，那件大氅已经脏了，贺一川也脏了。我拦住暴怒的爹娘，伸手接过了那枚定亲玉佩，淡淡笑道：好。原本胜券在握的贺一川微微一愣，脸上的表情有一瞬间的空白。你说什么？今日当着众宾客的面，贺小侯爷既有新欢，我也不好棒打鸳鸯，定是要成全你们的。只是两家毕竟是世交，贺小侯爷早不说，晚不说，偏偏要等在我的集集里上说。想来是瞧不上我谢家，要把我谢家的名声往脚底踩。既如此，往后我们两家也就不必再往来了。春和，去把贺家送的定亲玉佩找来。是。春和是我的贴身婢女，原本还在为我打抱不平，现在听了我的话，立刻小跑着回了屋，生怕晚一刻我就反悔了似的。贺一川的嘴唇翕动着，脚步不自觉上前一步，似乎想说些什么，可还不等他说话，
春和就捧着一个小匣子回来了。小姐，贺家送来的定亲玉佩，还有这些年贺小侯爷送您的首饰都在这里了。我的脸上依旧是得体的笑。打开匣子，最上面是一只白玉簪子。3年前，贺一川红着脸将这只白玉簪子递给我，说这是他亲手所刻。可今日，我在何淼淼的头上看到了一只一模一样的白玉簪子。贺一川的情谊不过如此。我将定亲玉佩单独拿了出来，连着那盒首饰匣子一并还给了贺一川。接过玉佩时，贺一川的脸上仍带着几分不可置信。他捏着玉佩，神色几经变换，最终还是软了语调：青芷，退婚对你的名声也不好。此事是我考虑不周，你我毕竟有青梅竹马的情谊。若是你肯求我，婚约仍旧作数，我仍可娶你入府做正妻。我娘冷笑一声，从我手中拿过玉佩，重重扔在了地上。玉佩顷刻间4分5裂。贺公子说笑了，你家还未娶正妻，就已经养了个狐妹子外室，如今更是纵容外室上门退亲。这等家风清正的人家，我们谢府可高攀不上。再说了，今日退亲并非是青芷的错，有人眼盲心瞎看不清，自有那目明心清的看得明白，就不劳贺公子费心了。我娘话音刚落，刚刚还安静的大堂忽然热闹了起来。几位与我娘交好的夫人立刻上前挽住我的手，语气亲昵：是呀，青芷这么好的姑娘，我可喜欢好久了。我家那混小子与青芷年岁正相仿，不知道有没有这个福气做你谢家的女婿哦。几位夫人将我围住，一边说笑着，一边往里间走。大堂的气氛也活络了起来。我爹忙着招呼同僚，我娘忙着招呼其他客人，没人再去管贺一川和何淼淼。贺一川站在大堂中央，看着我渐渐离去的背影，指节捏得泛白。何淼淼小心翼翼地从贺一川的怀中探出头：阿川，谢小姐同意退婚了，我能与你光明正大的在一起了，你不高兴吗？贺一川咬牙切齿道：高兴，我可高兴得很。呦呦呦，男主还嘴硬呢。哦嚯，这下好了，男主用力过猛按脱了。女主你快回头看看啊！男主伤心的都要碎掉了。糟了，女主你别走啊！再不回头就要被女配捡漏了。男主好不容易鼓起勇气做一次，就被女主抛弃了，呜呜心疼男主。不过就是一个被我玩烂了的女人，我倒是要看看满京城除了我还有谁愿意娶她。贺一川的右手死死抓着何淼淼的胳膊，他的声音很大，像是故意要让人听见一般。刚刚才热络起来的气氛转瞬又冷了下去，就连眼前的弹幕都空白了一瞬，随后便如雨后春笋般冒了出来，滚动个不停。卧槽，我刚刚没听错吧？这玩意儿是男主？不是，这可是古代，男主说这话是想让女主去死吗？我 PM 一个旋转螺旋踢，直接把男主的头踢掉。但是男主也是为了让女主嫁给他吧？他心里还是爱女主的。前面的脑子不要可以捐了，五官可以没有三观还是要有的哈。对不起女主宝宝，你拒绝他是对的，我为我刚刚的发言道歉。对不起女主宝宝，你拒绝他是对的，我为我刚刚的发言道歉。对不起女主宝宝，你拒绝他是对的，我为我刚刚的发言道歉。弹幕变了风向，除却几个骂贺一川的，几乎都在向我道歉。可好好一场吉吉里，终究是被贺一川给毁了。我的脚步顿住，周围几位夫人一脸担忧地望着我。我的人品他们自然是信得过的，可女子的贞洁便如同一张白纸，无论是谁在上面随意泼洒了些墨迹，世人便总觉得这张白纸已经污浊不堪了。已经有不少宾客起身告辞了。爹娘脸色铁青，我娘的身子颤了颤，几乎要晕厥过去。我爹冷着脸，仍维持着最后一丝体面。我谢府容不得贼人信口胡诌，这婚已经如贺公子的愿退了。贺公子，今日是小女的吉吉礼，请回吧。贺一川的脸上闪过一丝懊恼，他并非故意说出那种话，只是见着谢青芷不仅没有低下头来求他，反而干脆地退了婚要走。他生怕他们的婚事再无转圜的余地，一时情急才口不择言。可是到如今，难听的话既然已经说出口，所有人都知道谢青芷没了清白，那谢青芷就只能嫁给他。他也并非无情之人，定会负责到底，
娶了谢清芷好好待她的。想到这里，贺一川忽然松了口气，他嘴角噙着笑，朝着我爹拱手道：谢伯父，今日的确是我思虑不周，冲动行事，只是木已成舟，我与清芷的确已有肌肤之亲。您放心，我并非那等宵小之辈，婚约照旧，等级机礼过了，我侯府的聘礼便会送来。至于淼淼……贺一川顿了顿，接着道：今日之事皆是受了他的挑唆，我会找人将他送走，再也不出现在清芷的眼前。他怀中的何淼淼猛然抬起头：阿川，你……贺一川的眼神似有不忍，很快又变得决绝，如此便是两全其美了。贺一川说的煞有其事，原本不信的人都信了几分。春和是个暴脾气，一见这情景也顾不得规矩，冲上去就骂道：我呸！你一张嘴就胡说八道些什么？我家小姐哪回出门不是10几个丫鬟婆子跟着，何时与你单独相处过？更别提什么肌肤之亲了。你怎的嘴巴一张一合就如我小姐清白？那我还说曾见过你与7、8个男子厮混乐不思蜀呢。贺一川变了脸色，指着春和怒道：你！春和气势未减，叉着腰梗着脖子道：我如何？一切都是我亲眼所见。贺一川黑着一张脸，胸膛剧烈起伏着，他眯起眼睛，目光不善地盯着春和。清芷的这个婢女实在太不成体统，待清芷过门，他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将这丫头发卖出去，免得待在清芷身边教坏了她。两人正僵持着，忽然听到一声轻笑，我将春和拉到身边，似笑非笑地看着贺一川：你莫不是以为这样说了，我就只能嫁给你不可？我谢清芷此生最厌恶受人胁迫。我转头看向正气的吹胡子瞪眼的我爹：爹，永平侯教子无方，你难道就任凭女儿被人平白欺负一场？我爹瞪着贺一川，恨不能将他瞪出几个洞来。乖女儿放心，爹参他去。爹明天就参他，我现在就去写折子。老匹夫这是将我女儿的名声往死里糟蹋，我不参他个10条8条，我就不姓谢。我爹一边说着，一边就往书房走去。贺一川的脸上终于流露出一丝慌张，虽然别人都叫他一声贺小侯爷，可册封世子的旨意并未下来。他的下头还有好几位弟弟，他也不是贺老侯爷最钟爱的儿子，只是占了个嫡长子的名头。可若是他荒唐的名声传出去，那爵位能不能落到他头上就两说了。你敢？除了我，你以为这京城里还有人愿意娶你吗？你就不怕你一辈子都嫁不出去吗？贺一川死死盯着我，想从我的脸上看到一丝害怕和胆怯。我毫不犹豫，上前狠狠扇了贺一川2个巴掌，随后直直地看着他的眼睛，不闪不躲，一字一顿道：贺一川，你放心，我就算一辈子不嫁人，去山上当姑子，我也绝对不会让你好过。来人，还不快快把这2个闹事的打出去！爽的我立刻起床，抽了我男朋友2巴掌。那没有男朋友怎么办？我在家里急得团团转，最后抽了我家狗2巴掌。女主好飒，我好爱。最烦这种动不动就拿女生贞洁说事的男人。怎么甜宠文变成我最爱的大女主频道了？好看爱看多来点。小厮毫不客气地拿起扫帚赶人。贺一川站在原地，仍不愿意离开。春和见状，直接从小厮手中夺过扫帚，重重地拍在贺一川和何淼淼的身上。哪里来的晦气东西，好端端地毁了小姐的吉吉宴！晦气东西，赶紧滚开！扫帚落在贺一川月白的长袍上，很快留下一道道污痕。贺一川被打得连连后退，就在快要退出谢府时，身后忽然传来一阵马蹄声。我来娶，我愿意娶。清芷，我来娶你。少年一袭红衣，马尾高高竖起，像冬日里的一团火。他动作利落地翻身下马，在路过贺一川时还狠狠踹了他一脚。身侧一直挽着我的周夫人见到来人，长长舒了口气。她轻轻拍了拍我的手心，温和笑道：可算来了，清芷，这就是我家那个不成器的混小子，他没规矩惯了，你多见谅。周行之一路小跑进来，堪堪在我面前站定。
他的脸上带着爽朗的笑，朝着我拱手行礼道：“谢姑娘，你的吉吉礼，我来迟了。”周夫人在一旁看着自家小儿子这故作正经的样子，忍不住偷偷翻了个白眼。什么来迟不来迟的？昨夜也不知道是谁听说青芷吉吉礼后就要和贺一川成婚，在房间里哭了2个时辰，任他如何劝说都不肯来参加吉吉礼。今日他一听说贺一川是来退婚的，连忙遣了丫鬟回去。这下倒好，他坐马车到谢府都要1个时辰，周行之不到2炷香的功夫就骑马赶来了。周夫人扫了一眼周行之身上的红色圆领织锦袍，平日也不见他穿红色，今日下了大雪，穿件这么薄的衣裳也不怕冻着。下一刻，周夫人看清周行之从怀里拿出来的东西时，惊得险些摔倒。你把什么东西拿出来了？周行之茫然地抬起头，将丹书铁券塞进我怀里。娘，你不是说让我拿些贵重东西来提亲吗？我在库房找了一圈，咱们家再也没有比这个更贵重的东西了。周行之说完，转头看我，神色认真。谢姑娘，我听说了府上发生的事，谢姑娘平日最是端正有礼，此事定是那姓贺的信口胡诌的。谢姑娘莫要往心里去，平白惹得身子不痛快。若是谢姑娘不嫌弃，我愿以此丹书铁券为聘，迎娶谢姑娘。周围顿时一片哗然，弹幕也刷刷滚动个不停。哈哈哈！我头一次看用丹书铁券做聘礼的，旁边周夫人脸都气白了。这哪来的小公子，好帅！我直接嘶哈嘶哈，让男主吃饱了撑的来退婚装面子，现在看到小奶狗求婚，心里气死了吧！哈哈！我拿着丹书铁券，只觉得像是拿了个烫手山芋。好在我娘连忙过来解了围，她嗔了周行之一眼，从我手中接过丹书铁券，交还到了周夫人手里。你这孩子，丹书铁券乃是先皇御赐之物，是你周家几代奋战沙场的荣耀，怎可随意拿出来？若是被陛下知晓，定要怪罪。周行之有些无措，可我出来匆忙，身上并未再带其他贵重物时。周行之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周夫人，忽然眼前一亮，连忙凑到周夫人身边，小声道：“娘，我瞧着你手上的玉镯成色极好，很衬青芷。”周夫人白了一眼周行之，将丹书铁券交给侍女收好后，从手上退下一对碧玉手镯来。周行之接过手镯，就立刻眼巴巴地凑上来：“谢姑娘，我心悦你，你可愿嫁我吗？”见我不说话，周行之下意识看了一眼被赶出府外的贺一川，意有所指道：“我很洁身自好的，没有妾室通房那些，身边伺候的也都是小厮，一个莺莺燕燕都没有。我保证成亲以后都听你的，下棋骑马斗蛐蛐都让你赢，你只东我绝不往西，你要桂花糕我绝对不看芙蓉糕一眼。”周围隐隐传来些笑声。周夫人看着儿子这不值钱的样子，恨不能找个地缝钻进去。这蠢儿子，这次只怕是又没希望了，只是不知道这次周行之又要绝食几天。周夫人暗暗叹了口气，刚想打个圆场，就见我伸手接过了玉镯。你怎知我喜欢桂花糕？周行之本想说他每日都会在我常去的那条街上蹲守，又觉得自己这样说出来与变态无异，一句话在唇边转了又转，最终周行之状似无意地道：“哦，没什么，就是有几次恰巧碰到你身边的婢女去买桂花糕，所以猜你喜欢吃。我刚刚特意往前翻了翻，这哥们跟个变态似的，天天蹲人家女主的马车，知道人家做桂花糕的师傅家里人生病了，他还特意请了大夫去治，就为了让女主能天天吃到桂花糕。不仅如此，他还自己偷偷学了做桂花糕，结果做成一坨，伤心了2天，最后把卖桂花糕的铺子给买下来了。他真的，我哭死。说真的，哥们，你别太爱了。”看着弹幕的话，我忍不住扑哧笑出声，缓缓将那一对碧玉镯子套进了手腕。周行之瞪大了眼睛，双颊绯红，他看着我腕上的镯子，结巴道：“青芷，你是答应嫁给我了吗？”娘，我是不是眼睛花了？我没有做梦吧？青芷答应嫁给我了。周夫人一巴掌拍到正在傻笑的儿子的后脑勺上：“还在傻笑什么？还不快回去叫你爹来商议婚事！嘿嘿，我这就去。”一团火似的少年目光在我身上流连着，
随后一阵风似的跑出屋子，马蹄高扬，很快就没了身影。贺一川呆呆看着消失在街头转角处少年的背影，又转头看向屋内，少女双眼澄澈，笑容明媚，似乎丝毫没被他的话影响到。阿川，何淼淼颤抖着手想要去拉住贺一川，却被贺一川一把甩开。你滚开！我与青芷青梅竹马，两家早有婚约，及笄礼后，我就会与青芷成亲。我是堂堂侯府世子，她会是我的妻，我唯一的妻。对，青芷是我的，青芷只能是我的。贺一川跌跌撞撞地往侯府跑去，肩上的墨色狐皮大氅掉落在雪地里，任凭淼淼在身后如何哭求，他也没有回头。我与周行之的婚约定了下来，婚期就在3月后。周行之像是被石头砸中了脑袋，整个人都晕晕乎乎的。爹娘问什么他都说好，要什么他都说行。我爹开玩笑般的问，要你入赘也行。周行之红着脸点头，只要能娶青芷，入赘也行。哈哈哈！我爹抚掌大笑，直夸周行之比贺一川那小子强多了。他的桌案上现在还摆着10几封折子，就等着明日上早朝时呈给陛下。周行之嘿嘿傻笑，不过两家长辈还在商量婚事，小声问我想不想吃桂花糕。我点了点头。周行之便戏法似的从身后拿出一小包桂花糕，刚刚去接我爹时顺路给你买的，我一直放在怀里，还热乎着呢。周将军眼神一瞥，一掌拍在周行之的脑袋上。你小子！我说刚刚怎么非要绕远路？还没成亲呢，就知道疼媳妇，有你爹我的风范。在一片欢声笑语中，我轻轻捻起一块桂花糕放进嘴里，只觉得比往日吃过的所有桂花糕都要甜。商量好婚期后，周行之便回家准备聘礼了。按规矩，在成亲之前，我们都是不能见面的。天气冷，大雪还没停，我也懒得出门，成日躲在屋里绣嫁衣。春和从门外匆匆忙忙进来，他看我一眼，低着头不说话。我也没有开口问他。屋内炭火烧得足，等我绣完一只鸳鸯，春和才终于忍不住了，开口抱怨：小姐，外头的流言传得越来越不像话了。我漫不经心地问道：现在都在传些什么？他们说……春和义愤填膺，余光瞧我一眼，声音小了下来。他们说小姐同贺家大公子在一处，已经失了清白，如今又什么？又见着贺家大公子失势，没了爵位，就去勾引将军府的小公子。春和的声音越来越小。我轻笑一声，剪断手中的红色丝线。这些天我没有出门，家里人又都刻意瞒着，可弹幕时刻都在我的眼前滚动。对于外面的流言，我多少也知道些。什么水性杨花，一女侍二夫，珠胎暗结，更难听的话我也从弹幕上看到过。自我爹在朝堂上当众参了贺老侯爷，说他教子无方后，贺老侯爷就对贺一川彻底失望，转头就为自己的嫡次子请封了世子之位。贺一川的爵位没了，更是铁了心要毁了我，四处散播谣言，仿佛这样周行之就会因为流言而嫌弃我，与我退婚。我爹气急，日日上折子参贺老侯爷。听说贺老侯爷家法动了几次，贺一川伤得连床都下不了。可外面的流言还是甚嚣尘上，一刻都不曾停歇。现在弹幕上全是对贺一川的骂声。小姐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难道就任由那些人这样编排您吗？姑爷那边……春和话还未说完，窗外忽然传来一声响动。春和抬眸瞧了一眼，立刻低着头退了出去。我放下绣了一半的嫁衣，转头望过去，就见周行之靠在窗边看我。青芷，你怎么来了？周行之倏地红了眼眶。青芷，娘说成亲之前不能来见你，不然会坏了规矩。可是青芷，我想来见你。我歪着头看周行之，轻笑。你听到那些流言了？在见到周行之以前，我已经做好了再次退婚的准备。女子的贞洁自古便是天下所有女子的软肋，我无法自证。只要贺一川空口白牙张嘴一说，我就是说破了天去，也不会有人相信我。别人只会说他怎地不污蔑别人，偏偏污蔑你，定是你与他早就有染。既如此，我又何必去辛苦解释？我向来不是任人拿捏的性子。
贺一川如此欺辱我，我便是豁出去拼个鱼死网破，也绝不会让贺一川好过。贺一川身边的下人早就被我买通，银子和毒药也都准备好了。春和也与那些江湖杀手搭上了线。死法我暂时还没有想好，但最多10天，贺一川就会突然暴毙身亡。至于我，若是没人发现，自然皆大欢喜；若是被发现了，大不了白绫一条。有那些我提前写好的书信为证，到时候谢府会被摘得干干净净。如今便只差退婚这一步了。我等着周行之的回答，周行之却只是从怀里拿出一小包桂花糕来。听铺子管事的说，这几日你都没有去买桂花糕，我想你定是馋了，特意给你带了些来。我愣住，你来就是想说这些？周行之笑着，却莫名让人安心。外头那些流言你别听，都是些乌七八糟的人传出来的，我会解决的，你只需安心备嫁。嫁衣上的鸳鸯绣得很好，青芷，别想那么多，安心等我来娶你。表面上是来给女主送桂花糕的，其实在他爹面前跪了一天，就是为了求一对暗卫给女主报仇。只能靠着墙，是因为腿都跪得直不起来了。就这样还记得给女主带桂花糕，我真的狠怜爱了。周行之还特地去求了皇上赐婚，怕女主听了流言想不开，即使腿都伤成那样了，也要来安慰女主。这样的小奶狗我也想要啊！我宣布，周行之就是新的男主，你们2个给我立刻原地结婚。看着这些飞速滚动的弹幕，我的脑中有一瞬间的空白。你不是来退婚的？这句话终究没有问出口。我接过桂花糕，轻轻点了点头。我等你。周行之笑起来，抬手关上窗户离开。他大抵以为关上窗户就什么都看不见了。可那天是个难得的大晴天，院子里都是雪。透过窗户上那一层薄薄的明纸，我看见那个火一般的少年扶着腿，一瘸一拐地离开。第2天，赐婚圣旨就下来了。有了皇上的金口玉言，再也没有人敢对这门婚事指指点点。春和捧着一大束红梅，风风火火地跑进屋。小姐，外面可发生了件怪事。哦，怎么啦？就昨天夜里，那些传小姐的流言传得最厉害的几个人都莫名其妙地失踪了。等今天一大早，就发现那些人的舌头都被割掉了。外头的流言一下子全都消失了。今儿个上午还有几个不长眼的在那儿编排小姐。结果您猜怎么着？下午他们就莫名其妙全都受了伤，躺在床上起不来了。外头都在传是他们说胡话，遭了报应呢。小姐，您说是不是天神娘娘显灵了呀？我顿住，针尖刺破手指，嫣红的血珠落在嫁衣上，很快就消失不见。不是天神娘娘显灵，是周行之。唇角不自觉扬起，我垂着头，继续绣着嫁衣。把那些人都撤了吧。啊，小姐难道打算就这么放过那个姓贺的吗？我轻轻抚着刚绣好的一对鸳鸯，摇了摇头。已经不需要我们亲自动手了。贺一川死了，死在我和周行之成亲的前一天。死讯传来时，我并不意外。周行之不会放任他活到我们成亲那一天的。娘子在想什么？我回过神，周行之俯身看着我，大汗淋漓。见我走神，他似有不满，轻身咬住我的唇。今日我们成婚，不许走神。啊，有什么是我尊贵的严选会员不能看的？为什么是一片马赛克？我要看，我要看。此时，一个满脑子都是黄色废料的小女孩轻轻地碎了。番外周行之，今日又撞见贺一川带着青芷去游湖了。这个混蛋，看不出来青芷喜欢桂花糕，最讨厌芙蓉糕吗？看着青芷勉强地咬下一小口芙蓉糕，我气得一手捏碎了茶杯。船家在旁边小声提醒：客官，这杯子10文钱一个。知道了，等会儿和船费一起给你。看着青芷对贺一川笑，我气得又捏碎了一个茶杯。当初去谢府做客，明明是我先遇上青芷的，提亲时却偏偏让贺一川抢了先，气得我2天没吃饭。我的目光死死盯着不远处的贺一川，要是贺一川敢对青芷有任何企图，小爷我一定一脚把他踹湖里去。
还好贺一川没有任何逾矩。游了2个时辰湖，他们终于上岸了。我摆摆手，示意船家靠岸。船家搓了搓手，笑道：“客官，船费加2个碎了的茶杯，一共70文。”看着青纸越走越远，我急忙摸了摸身上。糟了，出门太急，忘了带钱。船家脸上的笑容消失了。最终我替船家划了1天船，依旧一句话也没和青纸说上。贺一川养了个外室，天晓得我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有多高兴，立刻就翻墙出去找青纸了。找到青纸的时候，他正在吃桂花糕，腮帮子一鼓一鼓的，像只漂亮的小猫。我的脚步生生顿住。算了，青纸那么喜欢贺一川，要是知道了这个消息，应该会伤心吧，也许连最爱的桂花糕都吃不下了。可我实在气不过，趁着贺一川睡着，偷偷把他揍了一顿。那个蠢蛋还以为自己在梦游呢，谁知一回到家，母亲就告诉我一个惊天噩耗，等青纸的及笄礼一过，就要和贺一川成亲了。天杀的贺一川，他养在外头的还没解决呢，就要娶青纸。一想到青纸就要落入贺一川的魔爪，我闷在被子里哭了2个时辰，连青纸的及笄礼都不敢参加。谁知峰回路转，贺一川那个眼瞎的竟然要退婚。嘿嘿嘿嘿嘿，小野我定要好好打扮一番，争取一下就迷倒青纸。我翻箱倒柜，将所有的衣裳都找了出来。我记得青纸曾经说过她最喜欢红色，那就这件红色的吧。趁得小爷我肤白貌美，腰细腿长，这下青纸还不对我一见钟情，二见倾心。嘿嘿，青纸，嘿嘿嘿。我捧着订婚书，笑得合不拢嘴。没想到我周行之也有今天。可才过了1夜，外面忽然到处都在传青纸与贺小侯爷私相授受，早已不是清白之身。我用脚趾头都猜得到这流言是谁传出来的。我找到贺一川的时候，他还一脸得意，以为我会因为流言跟青纸退婚。别说青纸是不是清白之身，他就是2嫁还带着3个孩子，我都愿意娶她。更何况这流言本就是无稽之谈。我上去就给了贺一川一拳，那个酒囊饭袋，我就揍了他一拳，他就倒在地上，爬都爬不起来。可打了贺一川也没用，外面的流言反而愈演愈烈。我自是不介意，但青纸是女子，女子的名声向来金贵，既然解决不了流言，那就解决传播流言的人。我找我爹要了一堆暗卫，打算把那些口角不干净的人全杀了。我爹说我疯了，被大理寺查出来，全家的命都没了。我没说话，跪了1天。我爹终于松了口，可以给点教训，但不可伤及性命。不可能的，青纸受了天大的委屈，我不可能就这么轻易放过贺一川。我找到何淼淼时，他居然被贺一川卖到了青楼。那个疯子竟将退婚之事全怪在了一个女人头上。我把何淼淼赎了出来，给了他300两，300两换贺一川的命。何淼淼咧嘴一笑，一个铜板都没要，只找我要了一把涂了剧毒的匕首，然后连捅贺一川17刀。女人真可怕。还好我家青纸温温柔柔，我哼着小曲儿回家，明天就要和青纸成亲了。嘿嘿，青纸，嘿嘿嘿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